大家好，先前我們一直使用 Auto GUI 這一個編輯工具來撰寫我們的 AutoHotkey 的腳本程式。那最近有網友反映，現在已經沒有辦法下載到跟我影片裡面一樣的 Auto GUI 的程式。我研究了一下，我發現就是 Auto GUI 的 2.6 版呢，升級成 3.0 以後呢，它已經把 Auto GUI 的這一個產品的名稱呢改變成了是 Adventure IDE， 而且呢，它使用的對象呢已經從 AutoHotkey 的腳本呢擴大成了一般的程式，也就是說，它已經從 Auto GUI 專用的編輯器呢，要擴充成是一個通用型的程式編輯器。那今天我們這一支影片裡面就是使用這個 Adventure IDE 也就是 Auto GUI 的 3.0 這個版本來介紹一下怎麼樣子把以前我們在 2.6 版有的這個 New GUI 的這個選項也就是我們要寫 AutoHotkey 的圖形界面的這個程式呢，在 Adventure IDE 裡面呢重新讓它出現。因為現在我們從 Adventure IDE 的功能表裡面呢已經找不到這個 New GUI 這個選項了。那透過這個動作呢，我們可以更加了解一下 Adventure IDE 它的一些基本操作。好，那以下我們就來看看就是我们怎麼樣子再把 New GUI 這個選項給重新產生出來。我們要做的基本上就是做一個工具的設定因為現在既然功能選項裡面呢已經沒有 Auto GUI 的 New GUI 這個選項了，那我們就自己從工具列裡面呢自己把它加進來。那我們安裝了 Adventure 以後呢，Adventure IDE 安裝完以後呢，在資料夾裡面呢，除了這個.ahk 的檔案以外呢，它其實也提供了 adventure.exe， 因此我們可以直接點擊這個 adventure.exe 就可以執行了。那執行好以後，我們要做的動作就是在 Tools 裡面呢，點擊這個 Configure Tools， 我們來做工具列的設定，然後接着呢，再點擊左下角的 New， 然後呢，我們再去找到我們 Adventure IDE 安裝的資料夾下面會有一個 Tools 這個目錄。那在這個 Tools 目錄裡面呢，還會有一個 GUI Designer 這個子目錄。那在這個 GUI Designer 裡面呢，就會有一個 Auto-GUI.ahk。那我們就只要點擊這一個 Auto-GUI.ahk 以後呢，點擊開啟，它就會幫我們設定了一個新的工具項目出來。那這個就是將來我們要使用的 GUI 的編輯器。好，那我們設定好以後呢，就點擊 OK。那這個時候呢，我們在 Tools 裡面呢，就可以看到這一個功能項目呢，Auto-GUI 這一個項目。那我們就點擊它來執行。那如果說你看到了有一個這個錯誤訊息的話，它意思是說你的螢幕的字型的解析度呢不是96 dpi， 因為我的字型有放大我這個目前可能是110 dpi 或者是125 dpi， 那個就跟你螢幕的解析度的那個縮放有關那這個時候呢，如果 Auto GUI 呢它必須在96下面要不然它就會彈出這個錯誤，那你點擊了確定以後呢就沒有辦法執行。那這個時候我們就可以來修改剛剛找到的這一個，就是在我們這個 Tools 裡面的 GUI Designer 剛剛的這個 Auto-GUI.ahk 那這一個檔案呢，我們就是在我們的 Adventure GUI 裡面我們就直接把它開啟起來開啟起來以後呢，你用 Ctrl F 去找到96，因為我們是要改96 dpi 的這個位置的程式找到以後你就會發現它在這邊幫我們做了一個我的螢幕的 DPI 如果不等於96的話呢，它就會彈出這個錯誤訊息。那我們現在呢，只要把這一段程式這個 if 的程式把它加上斜線星號，然後最後用星號斜線結尾，把它變成是注解，不要讓它執行然後呢，按了儲存，再按執行。這個時候呢，我們就可以進入 Auto GUI 的圖形界面的編輯程式了那接着呢，我們就可以跟我們以前的做法一樣我就可以先點擊這個 New AHK GUI。好，那它就彈出了一個視窗了。那因此呢，我們就跟以前一樣，可以來放我們的按鈕了。好，那這個呢，就請看我以前介紹 GUI 的影片你就可以看看，就可以很清楚的了解要怎麼來操作這個圖形界面的。那今天我們就是跟大家簡單的講了一下，就是新版的 Auto GUI 已經變成 Adventure IDE 了。那在這個裡面呢，有一些原先
2.6 版有的功能，那現在找不到的話，那基本上其實我們都可以從這個 Tools 裡面自己再把它給設定回來。今天呢，我們就介紹了怎麼重新把這個 New GUI 重新加回來使用。那其他假如有一些新的功能需要再特別做說明的，以後再錄製新的影片來跟各位做說明。那我們今天就介紹這個 Adventure IDE 到這邊，謝謝各位。